9-3，你在跟我搞笑啊？直接瞎眼搞，知道了吧？我告诉你，百里守约啊，我告诉你，百里守约这个英雄可以直接删了，知道了吧？只会瞄人，恶心人。你看9-3，我们走瞎眼狗啊，知道了吧？那了解。对方选择象棋进五，我们马儿退4。居一平三。我告诉你，选百里守约还不如选李元芳。真的，我告诉你，老老实实一点。ADC 里边最垃圾的就是百里守约啊！我告诉你，你如果看到别人选百里守约，你选哪个英雄知道吧？我告诉你，你选一个英雄他是很难受的，那就是梦雅，知道了吧？我对 ADC 非常了解啊。这种情况下不要去动这个马了。走到这个情况下，你如果去动这个马，你就亏，因为你动了，这个炮就没跟，所以把他这个蛋给对了，蛋对了，你就有调整马位的空间。你现在直接走马4进2，他不是把你炮给打了吗？那么你把我的炮打了，我马4退2，马2进3，就有调整的空间。这就是改良版的一个瞎眼狗的恐怖之处。作为一个9-3，他是看不出来的因为他是业余选手职业选手进来之后，我至少他这个人头我是认识的比如说像赵伟嘛，对吧？长得像这个轰山玉一样进来，那我这个头总是认知吧，对不对没有办法，打掉跑就可以了。为什么不退1？因为现在的4路马没有处理掉，所以说你现在直接上是没有用的。进边卒，每一步棋都是非常的犀利那么他要吃你马怎么办呢？又不能对车，你对车，他这个棋走车2退4，你也没棋，所以最好的手法吸他的蛋。我们用什么？这个用普通的一只马子来跟你换，你换吗？你不换，我卒7进1，准备马7进1。哎呦，来了个哈士奇，哎呦，有钱人终成眷属，看到了吧？后面那句话是什么？没钱人是什么呢？我记得后面好像也有一句话，对吧？没钱人只能吃土反正呢就是差不多就是这么押韵过去是古代是有情人终成眷属现在是不一样，现在是有钱人终成眷属，其实也是不是终成眷属，就只不过可以白头偕老罢了因为人家有钱嘛，对不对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建议先打一将，将军，因为他会车6进3，你如果吃炮，他提车，你就没有炮9平5了。所以象棋对先后顺序的要求非常高，理解了吧？所以呢，对于一个有实力的人，机会往往就会关注他就会什么就会给他，不会给瓜比的那么现在你走卒9进1，他走马1进3没用好，我们现在选择炮5平2，准备戳底。那么为什么要把他的象给补起来？因为他现在这个马4进6走不出来，没法来换你的象位嘛，理解了吗？我们来勾引他来吸住我们的车炮，那么这样我们的车8进6瘪他的马腿，他的象被骗起来之后边马没跟，他只能退象，这样再走炮2平5，底车抽了。
这叫什么？这叫魔法象棋。没有办法，每步棋都是非常的猥琐，懂了吧？大圣是猥琐神教毕业的，而且是教主，知道了吧？教主，你们想要加入我战队的，可以加我一下啊！猥琐神教，天下无敌。平局。哎呀，太帅了！平局嘛，不让他跳马啊，不让他跳马。那么有人问我，如果先走车3平2呢？不存在，先走车3平2也是我们车9平7，一石二鸟一箭双雕之意。为什么要这么说啊？因为你这样的话，我吃马将来炮2平7抽底车，底下是个闷，懂了吧？那么现在我还有1分半，我这个呢有点亏啊，有点亏啊。他想用时间来赢我，我操！你有点过分啊！你怎么能这样？对不对？怎么能用时间来赢我？象棋不能够这样的棋人呢，对不对？哎呀，没有任何办法，没有任何的办法。好，直接选择弃车。这步棋一般人选不会。弃车是为了先棋后取啊，因为他会退象嘛，对吧？吃了之后又吃马又吃车，那么这样就是达成了双杀 ，double kill，legendary 啊！出将直接车棋退2，为什么要退2？这叫三管齐下。三管齐下，不吃马，挂角高调就没了啊，高调就没了。当然说他只能选择飞4，将再吃，你要附带连什么连带的响声，可以这么走，知道了吧？再补嘛，再将，这个没了，因为他没有办法上将，知道了吧？死了，上将就直接死，所以他双车阵亡。你弃一个车，换他双车单马呀。所以你要知道，他被什么？他被绕后了。所以你要想象一下，为什么袁绍会败给曹操？官渡之战，就是因为没有办法，我们都是精锐呀，懂了吧？都是王者啊，对不对？我们的棋都是王者，他都是青铜五啊，这是没办法比的。那么大家会问了，同学们，这个棋为什么要拴住它？因为他跳马会偷车，如果他平车呢？吃马飞炮2平7叫杀抽车，你只有退象，或者直接中间挂响，你不能退象，底下铁门栓，没有任何的办法，对方就被搞死了。你看9杠3的人就像被杀鸡一样，这是一个关键。那么而且细节很重要，他吃了马为什么不吃？吃了他就提车了，这样我们的炮就没有任何的进攻的衔接点。而你先做将，他会退这个象吗？从心理的动态来说，是一个低能都知道你会走马4进马3进啊，所以他一定会飞这个象，平车进车抓马，这样才能铺垫我们将来的炮5平2来吸塔，再反套抽底车，知道了吧？巅峰赛当时呢打到了1600不到，直接被人家演员打下去，没办法，都是些挂机的，懂了吧？恶心人。我们来返回，所以要了解，要深刻的了解
这个棋最关键是不能摸这个马，你回马了之后，人家的六路车的出现的形态比你爽，而你的改良版的下眼狗就吃亏了。那么有人会问，我在开局的时候去跟你对这个炮的时候，如果它不对呢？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那么这样我不是就走不出回马呢？那么正好调整到了马4进2这个点，你的车6进4是马口，你只能放车6进5，但是你要知道，在象棋有一个公式的情况下，飞象局走巡河车是没有屁用的，但是走中炮你走巡河车有用，你3七路兵是没有跟的。那么这样红方就会被黑方9进1，将来9平3形成40归边，你这个棋就不行了，因为你边兵没跟，黑方可以炮2平1打边兵去下底，你的边路光车炮是守不住的，理解了吧？